我现在在上海浦东国际机场，今天晚上0点多的航班前往迪拜，然后再从迪拜转卡萨布兰卡，然后开启我们的芳香之旅。现在呢，我们去找我们的登机口75号，75号应该就在前面，往前走一走。正在无聊候机中，然后组织方一会儿应该会过来，估计会召集大家先认识一下。我想趁这个空档先了解一下摩洛哥的芳香植物，毕竟我们这一次是去考察，就是芳香植物和药用植物的。我就是来之前下载了几份资料，然后在家看了一下。今天下午看的时候，已经把我看懵了，就很多那种植物的学名，而且都是英文。现在还有现在只有几个人而已。Hello。然后这个是小唐，他就是会一路组织带我们过去。小分队的人越来越多啦，我们有一个横幅叫北非花园，北非花园摩洛哥。我叫过亿，记住我，你们的身叫过亿。善剑术，善前方的善，善剑术啊。对，南京文森堡，我们做香料的。登机喽。那个阿拉伯塔酒店，但是看到外面有很多像风帆状的那个建筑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欢迎来到迪拜。现在是当地时间早晨5:20，室外温度20摄氏度。下机了，抵达迪拜还有8.5小时，爽不爽？好的，现在真的已经下机了，然后我们现在要赶往去那个卡萨布兰卡的航班。那我们刚刚从迪拜起飞了，就是在迪拜短暂停留，根本也没有什么感受。这个就是阿联酋航空的午餐，主食是咖喱鸡应该，然后有饼干，然后还有一些有甜品。原来刚刚我在那个窗口拍摄的是地中海，我都一点都没有意识到，其实我们一直是沿着地中海在飞行的。我在下机之前就已经做好了跟太阳作战的准备，涂好了防晒霜，戴好了帽子，然后如果待会儿出去觉得热的话，我就要把我的皮肤衣给穿上，实在有点害怕被晒伤。我们刚刚已经出了机场，然后现在是艳阳高照，清风拂面，天气非常的不错。然后有前面有一个穿蓝色衣服的大哥，是本地人，他带着我们走，现在我们大队伍都跟着他。哇，现在有点感觉了，有点热了，在这儿肯定能穿裙子。这个我给大家说一下，我们的话是一个团体，当然每天我们有个出发的时间，有一个集合的时间啊。他们回来也是包括卡萨布兰卡，这个冷气。刚刚导游小姐姐说，这一片是摩洛哥，就是卡萨布兰卡最大的别墅区。说摩洛哥全国的老百姓只为一个人打工，那就是他们的国王穆罕默德6世。这有点壮观。现在我们在这个清真寺的广场上，真的是很壮观啊，尤其是那个尖塔，它上面有很多的马赛克，就是他们阿拉伯民族就是特有的这个元素。大西洋的气息还是蛮好的，非常的清新。
supposed to?